我不懂，会不会只有在马来西亚呀？有个很奇怪的现象，当某个报道还是个帖子在推荐一些有才华的艺人的时候，底下的 comment 就啪，谁来的？谁来的？你过来 gay， 关我事咩？哇，很 sad 哎，我觉得是被看清的感觉。嗯嗯嗯，我觉得在那种情况下呢，你要回复的就是你不会去 Google 吗？ Internet 这样发达， Google 啊，这你不懂是谁来的？ Instead of 你 typing 谁来的，这几秒你只要 type 那个名字。Then you know who is it？ 真的，那对于那个主角来讲，maybe 他可以做的就是 before you are somebody。嗯，其实你一定会经历一段时间，是可能别人会看衰你的时候。对对对对 对，我觉得这是必经之路，就是在做这种大众的行业的时候，其实这必经之路。所以我觉得被这样子讲人不要气馁，做自己 ，and then one day it will become your thing。真的，你会亮到他们没有看到你都不行。我是 Christina 黄伟轩，我是 Hazy 黄伟星。哎呀 ，We're not sisters， maybe cousin 。OK， 可以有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